叔叔快停车，车上有炸弹！今年最烧脑的无限循环科幻来了。公交车上，名叫李诗情的女孩被一阵奇怪的手机铃声吵醒，紧接着眼前出现了一道刺眼的强光。再睁开眼，李诗情发现自己还在车上。起初她以为自己是在做梦，可没过多久，那个铃声又响了。第三次惊醒，李诗情终于意识到刚才的一切不是幻觉，公交车爆炸了，而她掉入了死亡循环。意识到自己在不断经历爆炸后，李诗情的第一反应就是下车。然而公交车的下一站在跨江大桥的另一边，中途不能随便停车。情绪失控的李诗情很快因为影响安全驾驶被其他乘客制服。之后没过多久，公交车又爆炸了。接着第四次醒来，李诗情拿着安全锤破窗受阻，强行下车再次失败。所以第五次醒来后，李诗情决定智取。叔叔，我心脏病犯了，你能送我去医院吗？然而热心大哥说桥对面有个卫生所，其他乘客也不愿意掉头，只有一个帅小伙帮他说话。他这还挺严重的，这堵前面就麻烦了。可出人意料的是，车上居然有个随身携带各种药物的大妈。小伙子，你让一让啦！我跟我老伴从头到脚的药都在这里了啊，你放心吧，没有事的啊。吃了药的李诗情再没有任何借口停车，只能干等着爆炸发生。但也正是因为这次，他终于看清了事故的细节。大桥前的十字路口，可能是担心女孩的病情，司机起步特别快，没想到右边突然窜出辆外卖车，公交车躲闪不及，撞向了对面的油罐车，然后发生了意外。明白事故的起因后，第六次醒来的李诗情无论如何也要找借口下车。好在这时帅小伙的无心之举让他灵机一动，有人耍流氓！尽管热心大哥说桥对面就有派出所，但这回李诗情铁了心要下车。在他的强烈要求下，司机总算放行，想着能救一个是一个，李诗情强行把帅小伙拉下了公交，本以为这样能救他一命，岂料帅小伙又坐上了出租，还就跟在公交车的后头，结果又悲剧了。这是嘉林市近10年来最严重的交通事故，包括司机在内的8人全部遇难。警方在现场初步调查后推断，是外卖小哥抢道，导致了公交车撞上了油罐车，引发了爆炸。但在排查沿路监控后发现，事故发生前有2名乘客在非站点的路段临时下车。经验丰富的刑警队长张成瞬间察觉到不对劲，可派人一查，这2名乘客一个重度烧伤濒临死亡，另一个轻微脑震荡医院昏迷。原来就在下车后不久，着急赶去市中心的肖鹤云坐上了出租，就跟在公交车后头，惨遭爆炸波及。而李诗情不小心被摩托车撞倒在地，人是没啥事儿，但轻微脑震荡导致记忆紊乱。问他为什么中途下车，他一会儿说是心脏疼，一会儿说自己遇到了色狼。直到警方掏出了视频监控，他终于想起了事情的全部经过。可他接下来的话却让刑警队长张成大吃一惊。我遇到了梦中梦。李诗情把自己在公交车上遭遇爆炸循环的事情一五一十地说了出来。可就算是张队有20多年刑警的经验，也没见过这种事儿啊！听完后只说了3个字：你是之前就有这种症状，还是今天才有的？李诗情百口莫辩，连他自己都怀疑是不是自己的脑子撞坏了。要不我再去检查一次吧。话虽如此，细心的张队还是从李诗情的证词当中找到了几个疑点，比如监控显示李诗情并没有去过事故现场，那他为什么知道外卖车抢道导致公交车撞上了油罐车的细节？再比如乘客遇到色狼这种突发状况，按照规定，公交车司机应该先打电话报警，紧闭车门，然后在下一站移交给警方。为什么这回司机直接让李诗情下车了呢？有没有这么一种可能，李诗情说的都是真的？警察走后，疲惫的李诗情沉沉睡去，但他万万没想到，循环仍在继续。再睁开眼，又是熟悉的画面，不过这回好像有什么不一样了。也进来了。进哪儿？循环。刚刚遭遇爆炸抢救失败的肖鹤云显然还没有意识到发生了什么，以为这一切都只是个梦。这梦也太真了。老循环人李诗情试图向他解释，但此时的肖鹤云还没有适应混乱的记忆，只是一股脑的想下车。他试图抢方向盘，结果被热心市民按在地上。怎么回事？他想破窗，结果下一秒警铃大作。看着重蹈自己覆辙的肖鹤云，李诗情只能无奈地迎接车祸。这姿势熟练得让人心疼。又经历2次爆炸后，肖鹤云终于冷静了下来。
两人开始梳理目前的线索。公交车在十字路口会爆炸，中途不会随便停车，强行下车难度很大，就算下车也无法解决问题，睡觉或者死亡都会重新进入循环。虽然发生循环的原因未知，但摆脱循环最明显的办法好像就是阻止车祸。达成一致意见后，李世清熟练地捂住胸口，开始装病。我心脏疼。本以为这样就能拖慢行车的速度，从而避免相撞，万没想到两人毫无默契。要不您开快点，开快点也行。你说吧。更别提车上还有个移动药箱。我这里有药。我忘了他有药了。计划失败，眼看着车抵达了十字路口，两人只能临时改变策略。叔叔，稍等一下，再多等几秒，拜托了。哎，是不是车？在两人的提醒下，公交车居然真的避开了车祸。可以啊，未卜先知。公交车有惊无险地驶入跨江大桥，肖鹤云和李诗情终于松了口气。到这儿应该没什么事了吧？可就在两人喜极而泣时，那段熟悉的催命铃声再次响起。这音乐伴随着一声巨响，公交车又爆炸了。不出意外的话，他们即将开启新的副本。躲得了车祸，躲不过爆炸，这场注定结局的死亡循环到底还有什么秘密？全程高能烧脑的网剧开端正在热映，下期视频我们接着找出爆炸的罪魁祸首。